11月30日，高圆圆赵又廷在北京举行了婚礼答谢宴，圈内好友纷纷祝福，谢娜、张杰、张帅纷纷前来祝贺。张杰送了小金人，张帅则说新郎新娘第一次见面他就在场，一直到今天真的是太开心了。爱奇艺娱乐北京整理报道。